心肌梗塞，人差点走了。这台啊是一个水电师傅大哥的车子，他跟我说最近天气冷，一吹油门就熄火，请我帮他解决。但我想跟他分享，这个水电师傅超有趣。有一阵子我没有看到他，我说那就顾我换流力啊。他说因为我之前心肌梗塞，人差点走了。从那次之后，他说我的生命观都改了。以前老板叫他爬高爬低，他都做，但后来有一次下着雨，老板叫他拿着雨衣跟砂轮机。叫他去屋檐上，这个师傅想想不对啊，屋檐上这么滑啊，你又要叫我上去，不等雨小一点再上去吗？他立刻跟那个老板说，老哥来供啦，砂轮机在这边，雨衣在这边，你自己上去。那个老板竟然回他，屋檐很滑呢，而且我的砂轮机还有漏电。那个师傅说，你还知道会电人哦？今晚本来也干了西北料，我跟你讲啊，你现在自己上去割，你不要，我就做到今天就不做了。我靠，这个师傅超狂后来我才知道，生命跟健康比什么都还重要。各位技术人员们，我知道赚钱很重要，但人生有很多事情比钱来的更重要。但重点，修车还是要找 Hanson。